反过来，也可以呢8字母。也可以呢推腹，啊，这个推腹呢是从上到下，从剑突的部位啊缓缓的推向肚脐。做完这个以后呢，咱们就又开始点穴啊。点穴点哪儿呢？足三里。这足三里，咱们首先找到腓骨小头啊，在腓骨小头的下方大约3横指的部位啊，咱们点按足三里。这个操作呢，对于萎缩性胃炎，对于这个胃酸减少的患者呢，这个效果呢会更好。咱们刚才说了这个腓骨小头，腓骨小头下边呢这个穴位呢，咱们刚才已经说过，这是阳陵泉啊。阳陵泉这个穴位呢，咱们也可以按摩，但是呢要注意一个适应症，这患者一定要感觉是有胃脘部的一个烧灼感，是吧？所谓的叫过酸性的这个